请问为什么蟹老板没感冒，但是一直咳嗽？为什么啊？因为它是甲壳类动物啊。无聊欸。那为什么蟹老板它可以横着走？螃蟹不是本来就横着走吗？因为有钱就是任性。哦哟，为什么蟹老板他手断掉不去看医生？因为他没钱了。订阅啊！